严总，来啊，干了这一杯，咱们就是朋友了。抱歉，我不喝酒。黄总，严总喝不了酒，我替他喝。来来来来来，打扰一下。 严总，您的药。医生说饭后一粒，一日三次，吃药期间忌酒。身体不好，快就吃点中药，晒晒汗。哦，严总生病了，吃药确实不能喝酒啊！来来来，黄总，小弟陪您喝，小弟陪您喝，大家把酒满上，来来来来，满上。哎，来来来，那我先出去了，干干干啊！哎，严总喝的太少了吧？李总，太少了吧？啊！